上来的。而且呢，从始至终我看了很多稿子，但是都没有看，基本上就是靠这个记忆力来去说的，非常更给我一个很大的压力。我这里自己也有一个稿子，但是也基本上想跟大家就是分享，就是我这十几年的宗教信仰的一个变迁。然后应该说我是受过高等教育，当时在国内也是一个，在十几年前我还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无神论者，那阵儿是非常相信就是达尔文的进化论，我们的人就是靠单细胞经过1万年的这种进化演变而来的。但现在完全这种概念已经是推翻，因为是根本立不住脚，无论是从科学的根据上和各个方面都是这样来 prove。我记得我当时在大学时代，为了证明是无神论是没有鬼神的，我还曾经有一次就是带领驻外卷，在我们学校有一个是1903年在建的一个很古老的一个教学楼，里面死过人，然后他们说那是闹鬼的教学楼，我在那个教学楼里睡了一晚上，因为它教学楼是把锁锁上的，就是晚上你是出不去。我在那里面就是证明是没有鬼神的，是根本就不可能是有这种什么不好的事情发生。当时就是也是一个应该说是完全的无神论的一个坚定的信仰。当时后来随着大学毕业以后，我在学校里面做老师，有一次印象很深，我的学生应该是50几名，但是平时进到教室都是40几个人来，陆续再有学生进来，我说你们为什么要迟到呢？能不能早来一会儿？因为上课你要会影响到其他学生。他们说对不起老师，我是从另外的教学楼往这边赶，从那边课结最后往那边来，可能要走上10几20分钟的这样一个路程。然后我说你在上什么课？他们说我们在上政治课。我说有没有搞错？大学不要再上政治课。我说你们需要有自己的信仰。他们说老师信仰什么呢？我说你信仰什么都好，信仰佛教、宗教、道教什么都可以，只要不信仰党就可以了。然后就在这件事情的下一周的周二，就在系里的教学会议上，我就受到了不点名的批评，就是给自己画上了一个非常不光彩的一笔。但是这也是我当时自己陆续也会对于我的人生的信仰慢慢的初步的一个动摇，因为当时受到环境、工作环境和人文环境各方面的影响，人的这种压力也会越来越大。我也有了自己的信仰，当时就是我们中国的国粹就是佛教，我也把这个佛教的宗教接受为我当时的自己的一个非常就是说怎么说呢，非常100%的相信。实际上在几年前，我一直到加拿大，我还是都是非常是带有我自己的原生那种宗教信仰。因为当时我印象很深的就是在佛教里面的《金刚经》25分钟25秒，每天我是在睡觉前必定要念一次，是真的很虔诚的这样一种。但是后来发生了几件事，慢慢使我就从这种宗教信仰里面认识到我自己是错误，然后慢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转变。首先一个是2002年有一次我去在国内的时候去昆明出差，那一次的时候是去到一个，当然都是跟着旅行团在做一次这种日常的旅游的时候，是带到我们去到一个庙里面去做这种在庙里面的这种虔诚的敬拜。当时呢就是说我抽了一颗签，他们说哎你要去找那一个老和尚去给你解签，很灵的。然后就去到那边，老和尚说哦你先跪下吧，磕个头吧，先磕了一个头起来的时候，先放200块钱在功德箱里面，拿了200块放在里面，他还不要给你解签，就说这个你一生中会遇到小人。哦，我说这是我的这个签上去写，对，就说你这个是有很多小人，你要是想不遇到小人的话，再交800块再。当时就因为已经很窘迫的到那个地方了，就没有办法，又交了800块。反正总而言之，在那一天从寺庙里出来的时候，口袋里只剩下了回程的机票钱，但是还没有完全彻底对于这样一个宗教没有彻底动摇。我只认为他们可能是对于他们的这种传道者没有真正的去按照他宗教的这种原本的这种意识来去给大家去进行他的这种传道。但是在前不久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今年2月底3月份的时候，我给我父母在往国内打电话的时候，我母亲就是挺悲伤的一个口气跟我说你的姑姑检查身体，她得了是癌症，而且是子宫癌的晚期，基本上医生跟她说只有几个月的这种存活的可能性和条件。因为我当时
我只能安慰母亲不要太难过，而一个就是说，多劝点儿姑，我的姑姑能吃好喝好就可以，在她人生最后这一段时间能够走完就可以。然后再隔了1周，我再去打电话，就说你二姑她好像，你的姑姑她好像现在在求神扮鬼，就是说去找一些所谓的大仙去帮她能不能给她去解脱这种苦难，就是说把这种病去给她消掉。他说去拜一次就要花几千块钱这样子，然后最终到什么程度，他自己去搬到了一个杭州的一个寺庙里面去住，在杭州寺庙里面住了1个月，一个癌症晚期的患者没有去找正规的这种科学救治，在寺庙里面住了1个月，这1个月也只有粗茶淡饭，是没有什么，我们是知道只能是吃素的，他的身体状况是急剧恶化。当我的叔叔从杭州那个寺庙把他从山上接下来，是2个人抬着滑竿把他接下来，然后开车从杭州开了16个小时，从杭州回到了天津，然后直接送到了那种总医院里面。当时他已经就是腿完全就很肿，人已经就是说已经是不成人形的那种样子，但这还并不是很大的一个打击。再后来我听我母亲说的那种事情上，对于我对于这个宗教的这种想法完全有一个就是 turn me back。当时他说他在那个寺庙里居住这1个月的过程中，他卖掉了1套房子，然后一共捐了220万，全部把钱捐到寺庙里面。我说怎么可以这样？我说因为寺庙里面主持高面知道他是一个癌症晚期患者，当你收到那钱之后，你能把他的病治好吗？你还是说能给他一个只是心灵鸡汤式的这样一个安慰？我不相信他是200多万，他是会带着自己现金去的，因为一个重病患者人你也知道200多万的现金你是根本背不动的，肯定最后听他的女儿说是在寺庙里面用那种 POS 机直接转走。对，200多万，而且是卖掉他的1套房，而且回来以后呢，在我另外一个姑姑劝说下，因为她也是一个很虔诚的佛教徒，说你得把另一套房子卖掉了，然后你可能是这样的话就会去除掉你很大的这种业。因为在后来我的姑姑和我母亲也都是，我的叔叔和我母亲也跟我姑姑去做了一个很大的工作，说你要去想，你还有你的孙女，还有你的女儿，你还有90多岁的父亲，而且你还有丈夫。当你把你的所有房子都卖掉，你是可以一个人很没有压力的就走了，离开了，他们以后是什么样的依托？所以我觉得这样确实说的对于我就觉得一个宗教如果能做到这样一个程度上，我真是就是觉得自己这10几年来是错的。然后实际上，真正的对于我接触到基督教呢，应该说是我10年从Ontario 搬到 Edmonton 的时候，我的工作转到了 Edmonton 那边，因为我的工会是组织是在 Edmonton 那边。我租的第1个房子的房东是一个很虔诚的基督教徒，他是带着我每周日是必去教会。然后当时我自己本身因为还是很有抵触心理的，因为去到教会里上来，当然牧师也在这坐着，他这样去说，当时的心境真的是这样，上来是唱赞美歌，然后进行讲经，然后进行这种小组讨论。实际上这样过了2个月的时间，我觉得我和神是失之交臂，因为我当时没有真的很有那种感动。但是后来在前一段时间呢，我就在网上读到这样一句话：对于基督教徒，你是先要去把很多问题搞明白再去相信，还是说你会相信了，你很多东西就会明白？我觉得这实际上是很画龙点睛的一句话。我觉得我要先去相信，哪怕是带有疑问、带有问题就去相信，可能很多问题会是不同的一个立场。我试着去读圣经，当时Jenny姐妹也给我一本圣经，因为我是在看里面住，每天有很多时间，下了班以后可以有时间去读这种圣经。我后来就去理解，为什么我们在参加教会和这种主日敬拜的时候，我们先要唱赞美歌。你在读圣经的时候，以前以色列人几千年前，他们需要给神去做赞美是怎么样？他们是需要去做祭祀，活物的祭祀，是要去带牛带羊。我们现在在这个主日敬拜里面是不需要做这件事情，但是我们有一样东西必须每天都要带到主日敬拜里面，是什么？是赞美，是对于主的赞美。我觉得我才理解到赞美歌原来是这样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必修的一个课程。当时我15年年底，我太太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决定，我觉得也是我人生的一个转折。这句话也是人心筹算自己的道路，唯有耶和华指引他的脚步。当时我太太说，我已经受够了在Edmonton这么冷的天气，我需要搬到暖和一点的地方去。
所以我们在去年12月底的时候来到温哥华来去看房，当时找的是珍妮姐妹。珍妮姐妹也是非常虔诚的一个基督教徒，但是在电话里面她并没有说，但是我就感觉她是非常实在，非常就是说很公正的告诉你当时的当时的客观的市场情况。因为她跟我讲，你不要来，我们这里没有房子，在年底的时候根本没有什么房子能post出来。我说已经太晚了，我已经开车到半路上了，所以当时还是来了。珍妮姐妹也非常知道我是当时也不可能买到什么房，因为当时的房型从价钱到各方面已经是不符合我的这种要求。带了我从早晨8点多9点钟一直到下午5点半，看了一天，在整个是在湾里的一个地方，确实没有相中的房，我也很失望，但是也非常当时感激这个珍妮姐妹当时给予我的这个帮助。然后再转天，我们都准备再去看上1、2套，也知道不打算去买的房子，但是跟珍妮姐妹只是我们看一看，然后就准备踏上回程了。然后我们正开车从温哥华来的这个路上，珍妮姐妹打电话说：“哎，有一套房子刚 post 出来，是今天中午刚刚挂牌的，你要不要看？从价位各方面都很好。”当时看上这套房子，半个小时时间，我跟我太太就决定我们要下这个 offer 交付，因为我觉得好像冥冥之中也是神的一个引领到那边。最后我太太说：“哎呀，我们出的 offer 价钱这样，会不会买下来？”她就觉得这个是不太可能的。但是我是信心很满，我不知道当时也许是一种生命感，我觉得这房子一定是我的。最终在1月4号开 offer 的时候，这个房子确实在8个人挣 offer 情况下，我们买到，所以非常感谢神，这样才有一个真正能够接近神和主的机会。然后紧接着是4月份，5月份我第一次参加查经课，4月份我们搬过来，5月份我是第一次在在 Roger 兄弟家去参加的这个查经课。第一次查经课我就受到很深的感动。当时我也做了我第一次的这种见证分享，就是我在福尔曼 Murray 教山火的时候，我是怎么样一步一步从那山火里面逃命出来。当时也是确实是感动了很多兄弟姐妹，因为当时去讲的这种我自己个人的亲身经历的见证。第二次呢，就是说在家里面，当时待上4周、6周的时候、5周的时候，因为是被单位 lay off，因为已经没有工作了，着火了嘛，没有办法 lay off。但是我自己个人的我自己的一个车还停在这个着火的火场的那个 camp 里面。我当时就想，不行，我要把这车拿过来，因为7、8万块买的车，我不可能装在里面。我就想准备回到福尔曼 Murray 去拿这辆车。然后在我身边就有很多很奇妙的一些见证，这就是我主要要跟大家分享。当时我先给RCMP 去打电话，去确定你的高速 Highway 63是不是在 open。他们说我们这个高速呢现在是在开的，因为火呢没有在这个 Highway 附近去着，所以我和他确定完，然后又和当时 camp 的这个 security 去决定，我可不可以进里面去取我的车。他们说没问题，你可以来取你的车。我订的周4晚上的机票，然后是飞到了 Edmonton。周5的早晨，我在第2次打电话的时候，RCMP 说你不可以进去了，因为你要想突破那个高速的话，你必须要有你单位的这种证明。他就说证明你是在那里面现在是有工作的，我们才能放你进去。这就一想坏了，我千里迢迢从Vancouver 飞到 Edmonton， 我是想去拿车，但是这条路被封死了，没有办法了，我是不是要整天要回城呢？就是在晚上11点的时候，意外接到了一个朋友的一个短信。他跟我说，提供了一条信息，就是说你所工作的那个石油公司Suncor，他现在允许有一些员工回去取他自己的这个 luggage 和他的 vehicle， 但是你要和他们去联系，他们会给你提供飞机从 Edmonton 直接到他这个油田自己的机场。我觉得又有一丝曙光出现了。当时我觉得自己内心中已经是非常感谢神，所以也做了一个非基督徒的自己一个祷告。因为我记得我在微信上也看过，非基督徒可不可以做祷告？答案是肯定。我也去做了这样一个祷告，希望每一件事情都是能很顺的，能顺利的自己把自己的车能取回来，也非常安全的再到法国家。当时转天的时候，我也和Suncor的这一个公司热线电话联系上，我是9点钟第一个打电话进去。他们说把你的各个方面都给你登下来，你是合格去取这个车的，但是你一定记住一点，因为我们每天要上千个电话和人去 confirm 这个事情。在给你打电话的时候，你一定要确保你是要能接电话才可以。在下午3点钟的时候，因为我是住在朋友家里，正约和朋友在聊天的时候，就把自己手机放在了房间里面。这时Suncor的电话已经来了，但是我就miss掉了，没有接到。
但是我在打回到这总机的时候，他说实在我没法帮你，因为我们的总机号有成百上千个，我不知道要找到哪个部分，所以自己就觉得又是一个很大的失望。失之交臂了。如果失之交臂的话，我等于还是同样没有办法再去取车。然后当时自己又做起来，仅仅做了一个祷告，只是说看神怎么样给我一个安排。如果真是说是为我好，不需要我去洗这车，我就放弃。但是不到半个小时就阴阳，然后电话又再一次给我打过来，说你那个是需要去找你的车和你的行李。我说是。他说你需要什么时间去？因为当时已经是周五的下午4点半钟了。我觉得周六周日是可能不上班是没有可能性的，只能等到周一。我就问了一句有没有可能是明天的机票？他说最快我可以给你订到明天早晨11点。我就非常顺利的从 Edmonton 飞到 Fairbank 这个石油公司的机场，在那一天把我的车取回来。这是我当时就是说非常亲身的一个经历的一个见证，就是说作为非基督徒，你的祷告只要神听，你是虔诚的，是有用的。然后第二个在我身上的见证，对于我来讲就是一个神迹了，就是说找工作。因为我当时把车拿到手的第一件事想的就是说我一定要再找一份工作，因为是我已经离家千里之外，我不可能说在没有工作又回到 BC 这样还要回到我的那个省再去找工作，因为我本身的我的工作是给我们 local 的工会去做，所以我想要去做任何的工作都必须要回到阿尔伯塔 Edmonton 去找。所以当时我试着看着心里去到工会，因为当时因为找大伙成千上万人的要，在我的这个工会里面，我的排名，当时我把我的那个 membership card 刷进去以后，我一看我的排名应该是800多名，也就是说在我的前面有800多人在等着这一份工作。然后当天的工作发放出来以后，很快就被别人抢光了，我是根本就连看的机会都没有。当天晚上回到朋友家里面的时候，我再去看转天他 post 出来的工作，会有4个工作岗位。这4个工作岗位所给的这个工作这个 position 的从待遇和各个方面，比当天我要去拿的活的那种 position 都还要好，应该说是非常 golden， 在我们这个工会里面这种 job 来讲。当然我想自己可能也是没有机会，800多名的排位里，我不可能就是说我那么幸运可能给我。所以当时又做了一次祷告，就是说一切的所有引领都是靠神的这种安排。然后转天早晨再去的话，人家去说哪位是 membership， 我就站起来。但我非常奇怪，在我前面没有任何一个人出现。因为这个做一个比喻吧，这个比喻应该说你们更能贴切的感觉到这对于我个人是一个神迹，可能对于大家没有感觉到是什么。就好像说我们温哥华房子很贵。都是一个 single house 都要100万以上，这时候会有几套新房子出来，只卖10万块。你们有这种去抢楼花的这种可能性，去拿号。好了，你拿的号是800多，但是每一个人都是搭着帐篷在那边，好像就说早晨都要排到第一个。但你拿的号是800多，你知道你自己是没有机会买到这套房的。但是在转天早上开盘的时候，所有人都不见了，只有你一个人。对于我来讲，就是这样的一个神迹，因为去拿这个活的时候。所有的 member 都没有，在我们前面800多人没有任何一个人出现，只有我的当时去拿的那个号出现了，所以那个工作我拿到了。是，所以就是说非常感谢神，当时就是说只要你虔诚的去说，他就会听，所以我也是非常非常感动的一个见证。然后我当时回到家里面，我就说飞回来，我为什么要飞回来？当时 Jenny 姐妹看见我说飞回来，我就是要在长宁会所做我的一个个人见证，机票也很贵，500多块，我只飞回来3天，还要再回去上班。我说这一件事我也一定要去做，对，所以当天又做了一个很感人的见证以后，然后没有待2天又回去工作，在这里面还有很多事情在随时发生，也是非常小的奇迹。当我飞回去的第2天，公司来电话，工作 cancel 了，但是你是唯一一个保留下来的。我不知道是为什么，因为可能也有可能是以前的 superintendent 和他以前共事过，在几年前有过一面之缘，对于我的感觉还比较好。因为一共他招了是24个人，在我这个 trade 里面只招4个人，在其他 trade 里面招20个，一共是24个人，印象很深。那一天早晨动身去富康 Montgomery 的每一个人都打电话告诉工作 cancel。当时这 super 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工作 cancel 了，但是他很大的一个但是也是我知道这是要开玩笑，就说你还可以来，你的名字已经在那边，所以我就到单位去报道，工作非常顺利。在这里面又有一个小的奇迹发生，因为我的 camp 要转，我的 camp 从旧的一个 camp 转到另外一个 camp 是20分钟的车程。那一天呢，我是要把所有的就是说
东西行李都要打包带好。在这期间呢，实际上我没有跟牧师说过，因为我当时在网上去看找怎么去做一个觉知祷告，我已经自己从内心中我要觉知心灵，我就跟着这个在网络上那种觉知祷告自己做了一个，然后当时就是说转天的时候，我就要开始沐浴我的那些camp，我把所有的我的东西都放在我的那个行李箱里面打包准备要走，各方面我都检查好了，没有遗落的东西，搬到了新的camp。在那之前呢，我在我的钱包里面有一个护身符，这幸运符，这是我以前带了很多年的，从国内带过来的，觉得很应验很灵。但是我当时觉得就是说，我如果信主了，我就要摒弃那种去拜偶像，或者是再去拜其他鬼神，因为耶和华是我唯一的真神。我在那一天就把这个幸运符扔掉了垃圾桶里面，然后转天早上我搬的这个camp，在搬完camp的整天晚上，我在行李所有归位的时候，发现自己的 iPad 不见了。当时的第一感觉啊，你把幸运符扔掉了，你在丢东西。但是我马上就会想，撒旦你要走开，这是对我的一个 test， 这是对我的测验，会不会动摇你对于主的这种信心？其实我是以前我可能会内心晚上就睡不着觉啊，买了一个 iPad 不见了，还是全新的，就肯定要这样七上八下。但是那天晚上睡得很安稳。转天我说我再去试一试，回到那个看有没有。我开车回到那看吧，他说真抱歉，没有人交过来你的那个属于你的东西，因为房间已经被清理干净了。我也回到房间去看，什么也没有，但是心里也同样是非常平静，就觉得这就是神对于我一个安排，可能也是很好的一个借口，我就更新换代了。然后在转天上班到9点钟的时候来一个电话，哎，你的 iPad 找到了，就是好像是你当时卷在了那个你睡觉的那个床单里面，是被我们的这个人员找到，但是实际上真正按照我当时的自己心里看，我绝对没有把它放在床单里面，我说所有东西都是太高了。但是不管怎么说，这又是一个小的一个奇迹见证，就觉得你只要是对于主、对于神当做你的唯一依靠，他会应许你的所有。这句在圣经上所说的，你所做的要交给耶和华，你所谋的必须会成立，是经历了这些考验。所以我去决定自己要觉知信主。在这之前回来的时候，我跟我太太说，我订好了2天机票，你接我。他又给我了一个很大惊喜，他说你这次回来要受洗，因为我也没有和牧师提前沟通过，我说这些都已经安排好了。我觉得真的是自己觉得是很超出我意料之外的，所以今天能站在这里受洗，因为只有在休息3天的时间，还要赶回去上班，所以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感谢神。在罗马书第6章3到6节里面去说，岂不知我们这受洗归入基督耶稣的人，是受洗归入他的死吗？所以我们借着洗礼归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原是叫我们一举一动有新生的样式，像基督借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我们若在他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也要在他复活的形式上和他联合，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定十字架，是罪身灭绝，是叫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我今天受洗，也就是我的新生的生日，所以非常感谢大家去给我做这个见证，能够洗去救我，重活主内的新生。